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来拍这套是三怡粤海苑的。三怡粤海苑这个小区离大学是真的非常的近了。这个小区呢，从后门的话，它有一个东门，从东门到大学的西门非常的近。这个也是一个楼层很好的2楼哈，步梯的2层。这小区的内部去年都重新铺了这个停车位和那个马路，就是小区内部的路啊。这是小区内部走车的，它不是公路，不会吵的哈。1楼是带花园的，这是个2层，楼层非常的好，这个床也好哈，1.8米乘2米的大床，衣柜。它是一个西边户，西边带一个大飘窗，而且客厅还带一台空调哈。这个楼层非常的好，而且价位也可以的，是5500块钱一整年。三怡粤海苑这个小区呢，位置特别的好，想在大学附近租的哈，有天然气，全明户型，卫生间和厨房都有窗。这是卫生间，卫生间里边也有全自动的洗衣机、洗手盆、马桶、热水器哈，也是带窗的。北向的卧室，北向的卧室有点小哈，有一个小床。5500块钱一整年，步梯的2层，还带台空调。如果说老年人来度假的话，也是可以的。这个小区也非常的好，位置好，出行什么的都非常的方便。2层，步梯的2层，南北卧，西边户。5500块钱一整年，有喜欢的就联系我吧。